你好，欢迎收看七月三号大花莲地方新闻，我是卢宇慧。七月三号呢是扩大长者接种莫德纳疫苗的第一天，而同样的疫苗残剂的部分呢，也在今天可以开放预约。不过呢，在花莲地区不是靠网络预约，而是必须看谁跑得快。而每个接种站呢，只有开放七个名额。在花莲市的部分呢，居然是用开放的时候用跑百米的速度让民众冲去登记，大家就像是在赛跑一样，还有人直接摔倒了，现场民众十分生气。漏夜排队最后还要跑百米，有民众体力不支重重摔在楼梯上。原来花莲每个接种站每天疫苗残剂施打只有七个预约名额，排一整晚的其实是根本也没办法。对啊，你就没有用了。而且大家跑进来像什么啊？我们这七个都排一个晚上的，但不是每一个人都排得到哈。最后还是要用奔跑的这样子。真的很危险，真的很危险。先不要急，先开门。八点一到，打个疫苗像打仗，接种入口挤满人潮，动线规划一团混乱。花莲县开放75岁长者打疫苗，同时现场接受疫苗残剂施打预约。没想到漏夜排队预约的民众发现，仅有的七个名额中，竟然被工作人员填上亲友姓名，气得跑来向县长告状。他后来没有列入嘛？对，啊，他如果没有这样子被发现，列入是没有列入，他这个动作就已经不对了。他们漏夜排队很辛苦，在这边喂蚊子，真的不怕蚊子，就是想活命而已。说真的，然后结果今天他们的医护人员这样做，工作人员借机插队，让漏夜排队的民众很火大。接种站主任立刻出面说明，花莲县府也决定即刻改变疫苗残剂的预约方式。今天很抱歉的就是说，他们不知情的那个员工，他就自己前往去填写，那当下其实有被喝阻啦，就是被提醒说其实他不能这样，那当下他也立马就把这个名字给划掉了，改成我们的网络预约，而我们的网络预约也会有排序，直接让您看得到。为了避免黑箱作业，花莲县疫苗残剂施打即刻改为线上预约，县府也将重新规划接种站动线，避免来打疫苗的长者酒后或者群聚造成防疫破口。记者综合报道。